那我最近有注意到，已经有一个模式啊，在重复的发生，所以我非常担心，我一到周末我的压力就很大。让市长谢国梁感到压力很大的事，就是近来假日基隆海边溺水意外频传。市长谢国梁特别跟市府发言人林立婵共同呼吁本地市民跟外地游客务必要注意戏水过程的安全性，他不希望再看到憾事发生。到目前为止，我们的外木山海域发生过一起，我们的大武仑沙滩海边也发生过一起，然后我们的潮境潜水也有发生过，所以我最近感到压力非常的大。那我希望这样子的憾事不要再发生，所以我要特别呼吁大家要来玩的时候，一定要注意安全。我特别有询问，我们现在大武仑沙滩在平日跟周末也都有救生员，现在在维护我们这个泳客的安全。但事实上，海象相当的变化多端，而且不稳定，所以不论是游泳的朋友，或者是潜水的游客，我们基隆市政府还是要呼吁，一定要注重自身的安全。包括说下水前一定要非常了解整个水域的状况，那要稀办，不要落单。那除了海上以外，其实海上以外，其实我们知道很多溪水也非常的就是水底下有很多危险的环境，我们不是很清楚。那我们也会在里面做一个先导。那除此之外呢，我们在近期，因为暑假期间，很多的孩子其实对于相关的旅游都很兴奋，但有时候在安全上面没有顾虑到的，我们市政府这边针对就是教育部的相关的先导图以外，我们自己从教育处、我们的产发处、官消处，还有我们的消防局。尤其我们各区公所大家都动起来以外呢，其实我们也就是写一封信给所有的家长，提醒孩子要出游的时候非常的注意整个安全。我们希望大家快快乐乐的放暑假，平平安安的回到校园里面来。所以呢，这个部分我们在暑假期间会加强宣导。市府发言人林立婵表示，除了加强警示标语跟各水域的巡查频率，市长谢国梁也要求相关局处与区公所动起来，加强防溺宣导，也请民众牢记防溺十招，期盼透过各种的努力来保障民众的戏水安全。记者黄日升、陈淑平，基隆报道。